泰国政府、警察、陆军特别调查厅等多个部门18号上午紧急召开会议，就17号晚发生在首都曼谷四面佛附近的爆炸事件进行紧急磋商。同时，拆弹部队、陆军相关部门继续在爆炸现场寻找线索、搜集证据。就一些媒体称这次爆炸专门针对中国人的说法，泰国国家警察总长宋玉问潘蒙表态，从目前发现的证据来看，没有任何线索证据直接把这次爆炸与中国人相关联。他说，不能简单的以中国游客伤亡多来判定作案动机，毕竟遇难者和伤者中还有其他国籍和地区的人。泰国警方拆弹部队和现场勘查得出初步结论，这次爆炸使用的炸弹为成品 C4 炸药，填充量在 1.4 公斤至 2.5 公斤之间，非自制炸弹，是由境外带入泰国的。爆炸之后，泰国各调查部门总计调阅了事发地点附近50个监控探头的录像，初步锁定一名男子作为犯罪嫌疑人。泰国警方消息，这名男子有明显外籍特征和宗教特征，但泰国总理巴育在18号午间前后说，嫌犯可能来自泰国东北部，爆炸事件可能与泰国政治有关。泰国警方称，这名男子有可能还滞留在曼谷地区，警方已经展开全城的严密搜捕。同时，警方告诫市民和游客避免前往人群密集的地区，